梁王，再骗王一把吧！啊，不知道！你没报你干嘛？要造反！要造反！梁王，你要找梁王搞那些武士山的，要不然哈？要不然呢？你都抢了你哦！哎呀，不是关机了。那的话就换我做你男朋友了。 留着这个头就是想造反，杀！别让跳舞，是造反。反好这回跳舞，这种名义，你不要让我这回来。老板，有你！李先生，睡觉起来，台湾就不一样了。 最好一次机会，你不要再住在这里，不想知道为什么。没白头，看着我。原来我们都变了。我们都在指头骨子。改天大家约出来吃个饭，聊聊天就好了。我们三个一起吗？ 自由活着，却被生活捆绑着，拥有太多却不够深刻。大家像以前那样在一起，不是很好吗？友谊长存。